端圣帝君伏魔真经，一炷馨香上告天庭，斋庄中正纯然清净，无私杂念亦成显灵，二目首贤真人佛性，敬天理神善心福音，手提合同子亥怀抱，金钟贯日一片丹心。焚香导诵伏魔真经，神威法身即刻降临，斩妖除魔贼寇平定，魍魉邪魔杳无踪敌。先论修身存心养性，格物致知诚意正心，天高地厚奥妙治理，务事明就通晓人情。剔除异端分别义利，阐扬道义大道流行，玩物上治玩人上命，解除意欲勤奋耕耘，若存恶心明满暗骗，狡诈偷克欺哄愚蒙，比见弱小视前入善，以富压贫令智昏。犯者反省恕勿怠慢，眼业快刀毫不留情，凭借公职敛财磨利，暂为己有罪障万生。金银财宝善财善舍，大事须弥佛家一文，贪嗔痴爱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强困真人，克己峻严难处下手，文恶妆容文道明冲，纯阳醒察心存未尽，除恶务尽斩草除根，气出浮躁气盛绅士，待人处事温良俭恭，自诚无习暗示无欺，二六慎独时刻战经，见义勇为不分物我，万类相港以忠以诚，无欲而刚有道而正，法孝白水一生结亲，民不伤察直不尽诈，大中至正磊落光明，起心动念青天白日，奉空正己心正感神，端正威仪静以修身，与汤罪己节奏罪人，不信一说行无偏志，视听言动合乎中庸，地灵凡界非卵显化，修身阐述贵在知行，诵经明心依经实践，过误但改不有恶心。再论人道纲常伦理，仁孝立基道化家庭，父慈子孝人间美景，孝贤门第哲明德风，曾子三省克足替己，黄香整清夏凉冬温，一日三朝文王定省，枯竹生笋梦中成名，百孝经文奉为圭臬，老少皆能采衣于亲，家有父老不立为强，安身立命报道奉行，爱亲不误敬亲不慢，爱敬事亲德教百姓，立身行道扬名后世，以显父母四位孝忠，同气连枝常枕大备，兄有弟恭今有玉坤，严氏家训告诫子孙，留得后辈加言义行，婆媳妯娌妇德有事，鸡肠鸟肚姑嫂不灵，空中造谣无中生有，敌见兄弟非是吉星，夫和妇顺如鼓琴瑟，阴阳调和相敬如宾，取有弊端不交寡戏，有朋非亲相视贵重，损有无情是非不断，亦有利己
质量多闻，智者明辨清流敌视，志从道合，艳丽道弘。军人城中国有真祥，军霸城间民不聊生。敦人品德以化暴力，修理诚意君臣一心。德在百姓心系万民，清正廉明一路福星。晏子春秋其心明鉴，屈言胆诚不污德品。正歌待荡精进不懈，范言直谏唐勇魏征。今时古业今业古人，举世奋拙唯我不能。三论忠义气贯长虹，撼动山河凛冽忠心。坚如金刚牢不可破，无坚不摧横扫万军。日夜朝朝乾坤朗朗，千城不电烈火纯金。天地凭谁千古常在，星斗唯尔万世长存。昔有孔圣周游列国，推道训熟天下启蒙。仁义正义正道万物皆应，16字节守乎一城。孟子性善事端之发，心别毅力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配义与道，自大自刚自妙自灵。苏武困胡历时9载，汉节手握心战朝廷。威胁利诱不辱使命，饮血吞章不灭忠心。诸葛孔明殚精竭虑，鞠躬尽瘁只求前忠。忠诚易守，逆臣力取，何来何去何必相争？杨家将士一门忠烈，精兵猛将条条忠魂。夜舞木匠精忠报国，12金牌何惧死生？荡气回肠家国天下，志节苍天满江红中。寿末三节铮铮傲骨，山河破碎人烟苟存。成人取义气血正气，歌咏千载天祥人品。张巡包拯何人不是，在世忠义死后留名。入主金宫合同印证，奈何已是独钟一心。公常仔细八卦蘆荟，大开普度芸芸众生。大考大验大愿大行，尊师重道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先真菩萨，后人仰仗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如墙边草，见风转舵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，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人。大节不渝，余欲殆尽。无云则混，无度则昏。无伦仪者，无修身者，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子，修己严律，丝毫不苟，念发言行。是切或戳，砥砺琢磨，是读八邪，淡然无存。穷不思议，达不离道，忠贞廉洁，立德立品。真谛妙理，金笔垂示，告诫世人一部真经。伏魔真经日日持诵，主境纯诚必有感应。全心跪拜持念观心，忠义相随日夜遵行。心宽体盘精气神聚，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妖志不生，魔当不入，太和元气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，遇灾存祥，
尊经孝行转运改命，经传千秋言者积卧，诵念行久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前诵至此，浩然正气充塞满盈，唯独无气意气经中，唯独无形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一心印心，九六乾坤彼岸同登。清哉勿乎十叩首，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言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言显化在浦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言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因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具超生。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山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衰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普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炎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赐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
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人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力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口1口再口3口4口5口6口7口8口9口10口手。爱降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全姓玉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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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原师礼任各位全贤们，后学导读在这里，感恩。读得很棒哦，感谢你好棒。谢谢，感恩，谢谢。感恩啊，好，明天见。再见了，再见了。哦，各位同学，各位邻居，各位邻居，各位家长，各位同学，各位同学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晚安，再见喽。大家晚安。哦，领任晚安，再见喽。申局领任晚安。哦，有事情请写，晚安。晚安哦。愿将以上一点点功德也回向给自己的弟弟啊，赵天顺。网络电视台有一点功德也回向给弟弟赵天顺。愿仙佛慈悲，祖师慈悲，世尊师母难大人慈悲，帮助家弟赵天顺往生弥勒净土外愿，感恩上天慈悲。